和 ES 见你，我是小扎。今天我们来到 Voice of Change 华裔的声音辩论赛的赛场。这次辩论赛呢，分为国语部分和英语部分。那让我们一起进去听一听他们都说了些什么吧。And you can focus on what you want to focus on, and this is another reason why specialized programs should be encouraged. Since if you want to go into the arts, there should be specialized programs for you to be going to the hundreds of dollars every single year just to be in these programs, not to mention the extra trips and the extra costs, the extra textbooks and so on and so forth that you need to pay for on top of what you have. And they claim that the poorest can't afford it, even though they have equal knowledge but can't get in, which is completely untrue. If you are capable of handling special programs, you will get in. And they call this inequality, but in reality, special programs provide equal chance for everyone to get in. The tests for these programs are mainly in middle school, and the teachers actually don't teach the material of these programs to their children, to their students, I mean. So that means that they have to learn about these accelerated programs privately. 这样一来呢，第一点，它可以使加拿大的能吸引更多的人才，因为这样一来，你的国内学生和国际学生所有的情况都是平等的，那么就会给人一种特别亲切的感觉，证明你对别人没有歧视，这样一来呢，就可以吸引更多的人才来你的加拿大国家来学习，那么对将来的经济发展有好处。第二点呢，每一个学生的学费都是一样的话，部分国际学生会减轻一部分负担，然后就不用再做一些额外的人工。界限去区分每个人应该交多少学费，不应该交多少学费。然后第二点就是，你如果只把经济条件作为门槛的话，就可能会导致只有富家子弟光凭借自己家里面有钱有势，我可以出国进行学习，而并不能给加拿大引入真正的人才。你可以在学业上面提高你的门槛，你可以包括在动手能力，你们可以去设置更多的可以说是一种考试或者叫一种检测，去检测他的动手能力和综合能力，而不仅仅应该以学费作为门槛来去限制人才的流入。这样只有降低学费的要求，而增强对学业上面的要求，会能引进更多的有用的人才。然后也对加拿大未来的经济发展有起到一定的好处。也影响加拿大的教学质量，因为门槛低学生都会鱼龙混杂。不管怎么样，国际学生与本地学生的比例会失衡，甚至会超出一些我们的最大的限额，并且我们也知道加拿大本地也有移民政策，如果我们的学校国际学生过多，我们也会还要可能会更改加拿大一些的移民政策，这会非常影响一些国际的一些政策。您好，当您一开始接受到这个辩论评委的这个邀请的时候，您对这一次活动有什么自己的看法吗？因为我觉得，应该说我已经来了加拿大快20年了哈，就是说，但是在华人社区这种形式的辩论赛其实是很少的，有那么几个，但是寥寥无几。但是我自己呢，就是应该说在中国，从高中也参加过辩论赛，大学也参加过辩论赛，自己是很喜欢这种辩论这种形式，就是觉得应该支持一下，因为它对这个一个孩子的成长，对一个青少年的成长，应该说有很多很多的好处。不管你没有意识到，尤其是现在很多青少年，比如说就是在手机上玩啊，在这个每天就是在网上玩啊，就是说这种面对面的这种直接交流的机会太少了，你知道吧？这个辩论呢是一个在不知不觉中就能让你有一些增加一些面对面交流的机会，同时又能提高你自己很多能力哈。比如说这个口才，当然是逻辑思维的能力、应变能力，甚至这个 teamwork 哈也是一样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必须要出来支持一下。好，那么今天上午
我们也听了一两组这个辩手的辩论，那么您觉得在他们身上有没有看到一些闪光点呢？尤其是那种对于那种刚从国内来的一些学生，对，确实是现在孩子，就是感觉这个信息量特别大，而且他们这个就是思维也特别的活跃，就不像是在多少年之前，可能这个你可能就是生长在一个城市啊，或者是这个就是了解信息要通过很多手段哈，其他的手段。现在我们都知道这个科技啊、互联网这么发达，孩子们这个视野、这个眼界非常的宽，即使是在这一个就是辩论的题目上，你也可以看到他们对这个经济呀、对这个移民啊、对难民啊、对这个社会，他都有自己的一些看法，也有自己的一些认知，而且也看到他们就是也知道这个辩论需要怎么样，他这个有一些技巧，基本的技巧是可以说是，不管是他们在国内从电视上看到啦，还是从不同的这个媒体上接触到哈，能看到他们就有一些基本的东西已经在那里了。但是同时，当然他们需要提高，因为大多数都是这个国际学生，他们来，比如说对加拿大不是很熟悉，可能也是第一次参加辩论，对这个技巧也掌握的不是很好。但你可以看到他们的 potential， 就是说他们喜欢这种形式。刚才我也跟他们聊了，就是特别喜欢这种形式，哎，觉得是一个，因为现在孩子就是说互相这种交流太少了嘛，所以他们一谈起来说，哎，我们觉得特别好，这种形式就是特别有趣哈，特别生动，这种感觉我觉得蛮好的。作为这次 Voice of Change 的这个评委，您对这一次的活动有什么自己看法？我不经常做评委啊，但是这次来之前呢，还不知道具体的就是期望是什么，就也脑子里也蛮兴奋的啊，过来想也看到同学们 debate，但我知道呢这是决赛，所以呢水平应该是挺高的。前面呢也见证了他们水平确实不错，因为在这里的议会里面呢有政府方和那个 Royal Opposition 啊反对党，然后呢他们的 debate 我们在议会里面 debate 可能要比起他们来还没有那么文明啊，他们那个学生在这方面还比较还是比较 respectful 啊，不过我们也很 respectful， 就是他们在用词方面还不够尖锐，我觉得不过这个经验是非常好。我前面点评的时候呢，也是没有把他们作为一个学生来点评因为我觉得呢，他们不管是这双方proposition 的和 opposition， 他们都非常有经验在这方面所以呢我是完全是按照成人的 standard 给他们点评的这呢也是可以看出来这些孩子们在这方面呢已经有一个 head start。那以后呢，在不管是什么工作领域，那个通讯或者是口才方面呢，肯定是重中之重在那么早呢就有这个机会培养他们自己的自信可以把自己的观点呢非常有逻辑性的，非常有步骤这么陈述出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 practice。我那个小时候在他们这个年龄还不知道。就可能应该是没有经过现在没有那么的系统化的准备，对，所以很好，他们的前景很好。对。然后这次我们这个 debate 分为两个，一个是这个英语的，一个是这个国语。国语的时候是针对一些从国内刚来的学生，今早他们进行这场比赛。然后话题呢，跟下午刚才您听的话题一样，都很敏感。第一个话题就是国际留学生的学费能不能和当地学生是不是一样？第二个话题呢是这个。会不会有更多亚裔的这个议员会参与到这个加拿大这个社会中？你觉得这些的话题对于他们来说是不是一个非常好的挑战，一个非常好的契机？我前面看到他们在看到题目之后和开始辩论之前只有15分钟时间，所以他们的准备时间呢非常短促，这就对他们自己的知识面是一个很大的考验。你说的另外一个话题就是留学生的学费问题，我待会儿会注意听一下，因为呢我们在安省马上就会出台一个国际教育的一个战略报告然后呢我们这个报告是去做 consultation 的时候，很多学生就提出这么一个学费之间的区别，因为本地学生他们的学费呢其中很大一部分是政府资助的
但是国际留学生呢，从一开始的理念就是他们过来读书受教育，他们对方这方面的 cost 应该是由他们来承担，而不是本地的纳税人来承担。所以呢，这个我很 interested 看他们待会儿辩方会和那个 rebuttal 那个互相的那个辩论，将会是阐述一些什么论点，可能对我工作也会有启发。乔教授你好，你好。作为这一次活动的特邀嘉宾之一，您对这次活动有什么看法吗？我认为这次活动的主题能够使我们的声音在加拿大主流社会得以听到，非常好的主题。我们中国这个是个古老的传统文化的文明发达的国家，我们来到加拿大呢，都是为了一个梦想，实现自己的加拿大梦。那么很多我看小选手都是初中生、高中生来到这里，他们在祖国呢学的这个文化知识是比较扎实、比较夯实的，但是到了加拿大，语言是一个缺陷，需要能够大胆的把它表达出来，把我们内心所学的东西能够展示给人，这是我们的一个弱项。所以这个活动是非常好的一个出发点，而且我希望成为一个很好的工具，使它常态化，每年都有类似的这样的活动，让我们的亚洲的这个学生能够在主流社会中与他们匹配，能够在等同的这个语言基础上，能使我们的文化这个优势展现出来。所以这是一个非常不错的活动，我全程支持，也希望你们以后能够常搞下去。那必须的。我们今天呢，这个辩论分为2个部分，一个是国语的辩论，一个是这个英语的辩论。参加国语辩论的很多都是从这个中国刚刚过来的留学生。然后我们这一次辩题呢，一开始有2个，一个是对于国际学生来说，这个 tuition 费就是学费是不是应该和当地的学生这个学费进行一个匹配，就是相似。第2个呢，就是是不是应该有更多华人的这个意愿去参与到这个加拿大的这个政治体系中？您觉得对于他们来说，这样的辩题会不会太敏感，还是说这样的辩题对于他们来说是一种很好的挑战？我觉得是个很好的挑战。这2个辩题都很敏感，也切实符合我们亚裔的家庭的真实的生活。所以第一个问题，你说的学费是不是应该等同的问题，这个我个人在教育，我是从事教育30年，我一直在中国、美国、加拿大，包括欧洲许多国家做这个教授的工作。我认为这个学费呢，现在是存在着明显差异，本地生和国际学生差异大概差2倍到3倍。这个呢，我们通过什么方式能使这种不平衡现象得到改善、改进？那就是通过我们的声音能够在主流社会被听到，有更多的华裔能参政议政，让我们的声音能够在主流媒体得以重视。希望在不久的将来，我们的学费，国际学生的学费和本地的学费会接近一些。我们不求完全平等，但至少给国际学生更多的奖学金的机会，展示自己才华的机会。比如我们的强项是文理、数学等类的科目，我们可以拿奖学金来弥补学费上的缺陷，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方式。那么另一个方式就是通过我们越来越多的从政亚裔的政治家，像董先生、谭先生，还有诸多的市议员，他们都可以代表我们的声音，逐渐通过立法方式使国际学生的地位得以提高。这样呢，这个辩题我认为是非常切合实际的。第2个主题更好，就是越来越多的亚裔政客，使他们能够在主流媒体代表我们的声音，在主流社会代表我们的声音，通过立法，比如说谭议员前不久提议春节作为加拿大的承认的公共节日之一，非常好，这就使我们的文化得到了主流社会的认同。我希望越来越多的华裔政客能代表华裔的声音，在加拿大这个社会能够把我们的声音传递出去，使我们的地位，我们在加拿大这个国家多元文化的地位日益提高，然后越来越多的平等机会，这也是我希望的。所以你们这次的辩题我非常支持。那么你搞2个赛组，一个中文，一个英文，也是非常贴切的。有一些小的学生刚刚来，初中生，他的中文基础很好，但英文还没有达到程度。但是这个 public speaking 是一门艺术，要通过锻炼来磨练自己，先母语。更何况我们中文现在是世界上最重要的语言之一，中文已经成为一直是世界5种工作语言之一，联合国5种工作语言。那么在不久的将来，中文会越来越重要。随着中国国际地位的提高，随着中国祖籍文化在世界日益的重视，所以这个搞得非常好。以后也要保持双语，
所以这个中文和英语，如果这两个语言你能够很娴熟的掌握和表达的话，那你可以走遍世界。所以这个是不错的一个出路。好，谢谢陈教授。好，谢谢。EAS 嘉内国际教育集团，你的留学之路，我们来保驾护航。更多留学、移民、义工咨询，请扫码关注公众微信号，我们期待你的加入哦。